北斗殿安宫为庆祝元宵节及上元天宫大帝圣寿，14日办理北斗殿安宫妈祖杯2024年第八届全国花灯彩绘大赛，现场大小朋友踊跃参与同乐，挥洒创意。啊，咱除了呢，这个比赛奖金丰富，那第一名10000块，第二名8000块吼，啊，分做三组啊来做这个比赛，那让咱爱好啊这个画图的跩小朋友啦，啊是咱的乡亲啊，有一个发展的空间。同时，因的这个得奖的这个啊灯笼，搁会使放伫咱的这个啊妈祖的这个啊所在哦，来做咱的灯笼展示，一直到咱的这个元宵节这部分哦。大家一年做啦。参今年报到就1000几个去啊！我1000几个哦，不是1000几个哦，连家属、那个因阿公阿妈，还是讲爸爸拢会来。所以今仔日哦，将近要到3000人来咱电安宫遮，来遮比赛。北斗殿安宫今年进入第八届，举办全国花灯彩绘大赛，共有亲子国小组、国中高中组以及大专社会长青组。得奖作品将于过年期间在殿安宫展示成果，欢迎大家春节期间到北斗殿安宫拜妈祖、赏花灯、吃在北斗、玩在西周。公益频道张华允北斗采访报道。